各位弟兄姐妹，大家平安！大家平安！好，今天下雨，大家比较慢到一点哦，还是大家都很累呢？好，无论如何，我们都要来敬拜、赞美我们的神，阿们。来，请你站起来，跟你旁边的人说，我们要一起来敬拜我们的神，来敬拜我们的神，来敬拜我们的神，哈利路亚！将天敞开，你的荣耀要降下来；将天敞开，你的石头再降下来，哈利路亚！将天敞开，你的荣耀降下来；将天敞开，你的同在降下来，将天敞开，你的荣耀降下来，万国展开你，你是荣耀主，将天敞开，哈利路亚！将天敞开，你的荣耀降下来，将天敞开，你的同在降下来，将天敞开，你的荣耀降下来，万国展开你，你是荣耀之王。天上地下何以敬拜，万物耶稣基督圣洁羔羊，荣耀归于你。天上地下在永恒里敬拜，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我们在这里来同来赞美我们的神，神，我们要来敬拜你，来赞美你。愿天敞开，你的荣耀降下来，哈利路亚！将天敞开，你的荣耀降下来，将天敞开，你的同在降下来，将天敞开，你的荣耀降下来，万国展开你，你是荣耀之王。天上地下何以敬拜，万物耶稣基督圣洁羔羊，荣耀归于你。天上地下在永恒里敬拜，哈利路亚，哈利路亚。
拜你，我们更要恳切的祷告，因为我们知道我们每一个都是软弱的，我们知道我们每一个人都是不足的。但是你明了我们的心意，你明了我们每一个人所思所想，恳求你来祝福着我们每一个人，让我们所行的道路都在你的真理当中不偏不倚。是的，主，我们要真心单单的向你献上祷告。祷告，因为我渺小；祷告，因为我知道我需要明了你心意对我重要。祷告，你假装不了。装不了，祷告，因为你离开我需要你关怀，我走过的你都明白。有些事我只想要对你说，因你比任何人都爱我，痛苦从眼中流下，我知道因为我在早晨我也要来对你说。向你献上祷告，我们流的每一滴眼泪，你要为我们擦去。我们在这里献上你常会心上的火祭，哈利路亚。我知道
是的，主，我们感谢你，我们感谢你，你与我们同在，你看见我们的心，看见我们的灵，你来炼净我们每一个人，使我们分别为圣。你让我们可以有力量，能够来去爱那些不可爱的人，因为我们要来改变这个世界。我们要来改变这个世界。恳求主，你看看我双手，一切我所有，甘心为你用。恳求主，你看看我的心。将我分别为圣，你看看我双手，一切我所有，甘心为你用。恳求主，你看看我的心，所造炼净我，将我分我们要奔向你的祭坛，来照你的火焰，站在火口中抢救那世上的灵魂，救主赐我怜悯的心，为着迷失的人群，我们要改变世界，带来盼望。双手，一切我所有，甘心为你用。恳求主，你看看我的心，所造炼净我，将我分别为圣。我们要奔向你的祭坛，得着你的火焰，站在火口中抢救那世上的灵魂，救主赐我怜悯的心，为着迷失的人群，我们要改变世界，带来盼望。我们要奔向你的祭坛，得着你的火焰，站在火口中抢救那世上的灵魂，救主赐我怜悯的心，为着迷失的人群，我们要改变世界，带来盼望，在这里回应你的呼召。这里无声的教会，让你荣耀彰显，赐下救恩给万民，给万民无一个伪造，回应你的呼召。教会，让你荣耀彰显，赐下救恩给万民，给万民。我们要奔向你的祭坛，得着你的火焰，站在火口中抢救那世上的灵魂，救主赐我怜悯的心，为着迷失
我们要改变世界，带来盼望。在这里，我们从头来唱，恳求主看看我们的手，恳求主，你看看我双手，一切我所有，甘心为你用。恳求主，你看看我的心，塑造炼净我，让我分别为圣。我们要奔向你的祭坛，得着你的火焰，站在破口中，抢救那世上的灵魂。求主赐我怜悯的心，为这迷失的人群，我们要改变世界，带来盼望。在这里，再次从主歌来，我们求主来看看我们的手，恳求主，你看看我双手，主你看到我们受伤的手，一切我所有，甘心为你用。恳求主，你看看我的心，塑造炼净我，将我分辨为圣。主我们来到你的面前，主你看见我们的手，主你看见我们的手，主你看见我们受伤的手，你看见我们受伤的心，你看见我们努力的想要奔向你的祭坛，主，但是我们的心，我们的手，在这世上很多的时候没有办法靠自己来到你的面前。主，当我们说我们要改变世界的时候，我们看看自己，却总觉得好像有哪里不行，哪里不会，没有办法。主，你看看我们的手，主，你看看我们的心，主，你看见我们的手，你看见我们的心。主啊，于是你用你自己，主，你用你自己的爱来触摸我们。主，于是你用你自己的血来洗净我们。于是你用你的鞭伤来换得我们能够得着医治。主，于是你用你的刑罚，让我们的心，让我们的生命，在这不断变化的天气环境当中，仍然能够有平安。主，是你的手代替我们的手被钉在十字架上，主，是你的手代替我们的手拥抱每一个受伤的灵魂。主，是你的手让我们今天可以在这里来敬拜你。主啊，当你的手换了我们的手，主啊，我们能够开始走向你，能够开始拥抱你，能够开始与你面对面。主，谢谢你在今天的晚上再次带领我们来经历你，再次带领我们看见主你的爱就在我们当中，看见每一次祷告的时候，
主啊，我摇动你的手，我摇动你的手。主啊，那你能做的事情我不能做，但主啊，我们摇动你的手，你亲自在我们生命做那美好的工作。主，谢谢你，我们将今天晚上交在你的手中，愿你亲自用你的话语，用你的手来触摸，来拥抱，来向我们说你要对我们说的话。主啊，来激励我们的心，来拥抱我们的生命。主，谢谢你，就在今天的晚上，我们要一起来经历你，我们要一起来赞美你，我们要说，我们能够改变世界，是因为有你的手，是因为有你在我们生命中。主，谢谢你带领我们，让我们来到你的面前，再次说，我们要奔向你的祭坛。我们要奔向你的祭坛，得着你的火焰，站在破口中，抢救那世上的灵魂。求主赐我怜悯的心，为着迷失的人群，我们要改变世界，带来盼望。我们为自己来祷告，我们要奔向你的祭坛，得着你的火焰，站在破口中，抢救那世上的灵魂。求主赐我怜悯的心，为着迷失的人群，我们要改变世界，带来盼望。在这里，我们为我们自己开口来祷告，主，我们来到你的面前，主，我们要来到你的祭坛面前，主啊，我们不愿我们自己没有办法来到你的面前，主啊，但是靠我们自己没有办法。但是主，你知道我们的心，主啊，你知道我们的举分，主啊，我们软弱，主啊，但是你是使我们能够看见，你是使我们再一次来到你的面前，能够来敬拜你的主。奔向你的祭坛，得着你的火焰，站在破口中，世上的灵魂。求主赐我怜悯的心，为着迷失的人群，我们要改变世界，带来盼望。在这里，主，谢谢你，让我们来到你的面前，让我们来到你的面前，支取从你来的能力，让我们来到你的面前，经历主你的爱，经历主你的恩典，经历主你的信实，经历主你的公义。主，我们来到你的面前，我们一样好处都不缺。我们来到你的面前，主，你是那行医治的神，你是那行恢复的神，你是那重建的神。主，你让我们的生命再一次在你的面前，不论外面的风雨有多大，我们内心的风雨有多大，但主你来，便叫这些风雨平息，便叫主你的平安进入我们的心，让我们领受主你来的恩典，领受从你来的盼望，我们能够彼此服侍，我们能够彼此顺服，我们能够彼此在你面前一起来敬拜主，这位坐在宝座上的主。向你献上感谢，向你献上赞美。我们要将一切的荣耀、颂赞都归给你。我们将祷告是奉主耶稣的名求，阿们。你坐下之前，如果是女生，你就给她一个拥抱；然后如果是异性，你就给她一个 high five， 这样子。OK， 如果是同性的，就给她一个拥抱；如果是异性的，就给她一个 high five。大家平安，平安。晚安，晚安，晚安，晚安。
这2天那个天气就跟人的心一样，就是阴晴不定，然后不断的在改变状态这样。你今天有淋到雨的举手。哦，手放下。我们果然是年轻人，年轻人都喜欢淋雨。好，我们要来报告今天的消息。那个，在这。好，我们当中有第一次来的朋友吗？我看到那个 Big Chain 那个，好，要不要帮他介绍一下好不好？帮他介绍一下旁边的，介绍一下。我们请他那个新朋友起立，这样。好，认识他的朋友也起立一下。好，介绍一下，叫什么名字？杨子月，喜悦的悦吗？张震岳的岳。哦，张震岳，你会 rap 吗？会。其他，他不是去当评审。好了，我们一起来欢迎他，1、2、3，来。谢谢。那我们要来报告今天，还有吗？或是很久没来，还是你很想被介绍的？在哪？这里啊。哦，他隐藏在人群之中，我没看见。OK， 我们好久不见的朋友，我们的莫娜，还有我们的杨生，起立好不好？我们来欢迎一下，要不要换个曲子？他最爱唱的有吗？会唱吗？一起来唱。我们要请那会 dancing 的灵童啊什么的上来讲。好了，我们欢迎我们的莫娜跟杨生好不好？因为我忘记了。耶，好久不见。听说有一个重要的事，那个如果大家想要来参与的，这个有录影啊，我怕会破梗，不可以讲出来，可以明天来参加。好，我已经讲了。好，我们下一个要来消息报告。OK， 圣礼典第6次圣礼典11月5号，今年第6次，明年还会有。所以然后报名洗礼的在12月22号之前，然后要赶快来报名。然后另外一个呢，就是也是10月22号下午1点，翁瑞玉牧师要来跟我们分享门训的生命。那这其实跟我们现在教会全教会在转型成小组很有关系。那如果你想要多认识，然后你想要知道我们要怎么一起来参与在门徒训练，参与在这个门训的生命，就一定要来参加。那核心同工的话，就是如果你没有办法参加，请你务必要向Mandy 或是向我来请假。好，下一个社青团契定期会在下礼拜6的晚上8点半，在403教室。OK， 好，所以如果你是社青的核心同工，要请记得这个时间。然后接着呢，我们要招募小帮手，持续在招募中啦。那如果你有看见什么样让你觉得不满意的地方，或是你有看见什么样让你觉得需要跟缺乏的地方，就请你可以来跟陈汉和玉萍一起来参与这个服事，一起来改变你看到那些让你觉得不舒服，或者让你觉得差我一个，就是差我一个就会很好，那你就去参与这样。好，那接着呢，今天晚上呢，在我们7楼副堂7点15分有我们学青团契的庆生会。学青的举手，学青，因为我知道现在我们这社青有点多哈，大家手放下。我们一画面社青当道了，这样没有啦。我们的学青会越来越多，会越来越多的人参与在认识神的行列当中。那明天呢，礼拜天下午1点403教室，社青有研经读书会。如果你想要认识，有一个人叫《使徒行传》里面有一个人，大家都会认识这个人，很常提起这个人。是谁？好小声。保罗。谁呀？保罗嘛，吼，那你就可以来。如果你还不认识，你可以来参加社青好不好？社青区这边
有人在微笑啊，对，幸福的微笑。属灵家长装备课程10月21号下礼拜早上9点，在7楼副堂第5次上课。那请大家呢务必就是，如果你有报名，一定要参加；如果你不能来，你一定要请假。然后顺便预告一下，下礼拜呢是黄思宪传道主讲，所以你可以来参加。那我相信会跟你平常上课有点不一样我是行动派的。好，然后再下礼拜天早上9点呢，为期8周全家灵只是有这个从认识到服侍。那如果你是慕道友，或者是你刚受洗，或是你来教会从来没有参与过服侍，或是你已经在服侍当中很久的人，都欢迎你可以来参加。好，青年牧区宣教组，基本上讲话拢足紧，然后讲台语，所以我都回来拢不晓讲啊。好，那个青年牧区宣教组迦南有圣诞2017，那现在社团还在这个邀请报名的期间，那就我所知，我们已经快要满了。然后听说我们的学青是不是也有一个表演的节目？学青会长在哪里？学青会长消失。我们学青是不是也有个表演的节目？还在预备。所以如果你12月23晚上你很想要上舞台，然后是我们学青的，然后你就要赶快说，庭珊我要加入你这样，然后一起来预备。那如果社青呢有要报名节目也是可以的，好不好？这边全黑青都社青。OK， 好，你们想要报名节目吗？就报名那个穿新洋装走秀。什么还要？OK， 讨论一下。好，你知道其实它已经快要满了。那因为我们的学青跟社青就是你知道就是在教会都很重要，那我们需要说有这个舞台。那如果你有意愿，如果你想要被人家看见，那透过这个方式是一个好机会，你可以来向传道我本人或是 Mandy 本人来报名那对，如果你不好意思，你可以偷偷私讯我啦，我不会告诉大家你跟我报名。好，那这个就是邀请社团的部分。那在这个过程中呢，我们也会开始筹备这个晚会。如果你爱主持，愿意主持，想要有主持经验的人，也可以来报名。那如果你想要来当摸彩员呢，也可以来报名。我相信大家都想要当摸彩员啊。对，那当天呢，会有一些新媒体。就是最近我们在讲用新媒体的方式来跟大家来分享嘛。那今天下午其实大家已经看到一次，今天下午是以如姐上礼拜来跟我们分享她怎么做音乐的那位以如姐，她今天在教会2楼下午2点半的时候有音乐会。如果你有去参加，你就会知道说，这每一首歌真的就是在她生活中圣灵告诉他写出来。今天的讲到圣灵也告诉我们，让我们可以行出来。那敬请期待。那我们现在来预备我们的奉献，奉献是基督徒感恩的表现。如果不明白奉献的意义的话，我们就用祈祷来表达你的感恩。我还惧怕什么？赐我勇气。
的面前，要向你献上我们的奉献。谢谢你保守我们每一个人在今天的风雨当中能够平安的来到这里。我们无论外面的天气怎么样，我们一样愿意将我们自己的时间、金钱、才能都奉献在你的面前。求主你保守我们以下的聚会，也悦纳我们的奉献。谢谢你，将祷告奉靠主耶稣圣名祈求，阿们。请坐。我们要来翻开今天神要透过圣经跟我们说的话语，在使徒行传第13章1到12节。使徒行传13章1到12节。如果你有圣经，或是你手机有下载圣经的，可以打开来，可以划开来。然后如果没有的话，你可以看那个荧幕，我们一起要来读。那今天的这一段呢，没有上礼拜那么复杂，但也差不到哪里去，所以我们要分批哦。答案第一节、第2节、第3节、第4节、第5节、第6节。好，那我们今天的经文来，好，请从这边开始，第1节、第2节、第3节，以此类推。好，请。在安提阿的教会中，有几位先知和教师，就是巴拿巴和称呼尼结的西面、古利奈人路筹与分封之王西律同养的马面，并扫罗。他们侍奉主进食的时候，圣灵说：“要为我分派巴拿巴和扫罗。”去做我召他们所做的工。于是禁食祷告，按手在他们身上，就打发他们去了。他们既被圣灵差遣，就下到西流基，从那里坐船往居鲁去。好，到了撒拉米，就在犹太人各会堂里传讲神的道。也有约翰做他们的帮手，全道直到帕佛，在那里遇见一个有法术假充先知的犹太人，名叫巴耶稣。这人常和方伯士求保罗同在，士求保罗是个通达人。他请了巴拿巴和扫罗来，要听神的道。只是那行法术的以吕马，这个名翻出来就是行法术的意思，抵挡使徒，要叫方伯不信真道。扫罗又名保罗，被圣灵充满，定睛看他，说：“你这充满各样诡诈、奸恶、魔鬼的儿子，众善的仇敌。你混乱主的正道还不止住吗？现在主的手加在你身上，你要瞎眼，暂且不见日光。他的眼睛立刻昏蒙黑暗，四下里求人拉着手领他。方伯看见所做的事，很稀奇主的道，就信了。我们今天要来分享的这个经文呢，就是持续在10月，我们一直在分享的主题——同心服事这个主题。那同心服事呢，我们最近都在讲说，选完长子之后呢，我们要做什么呢？我们要一起怎么样同心服事，领人归主？那在这当中，今天要讲的这个题目我想有很多的人都有听过禁食祷告。有很多的人都有这样的经验，或是听过别人有这样的经验。那这其实是跟我们生命当中，我们说一个人他有身心灵，对不对？我们在身体，我们知道怎么去锻炼；我们在心情绪的管理 EQ， 很多时候也知道可能要怎么去做。可是，在灵里面呢，我们常常会讲到一个东西叫做属灵征战。到底什么是属灵征战？为什么要禁食祈求？那今天呢，就跟大家分享这个初代教会，因为有一群禁食祷告寻求主的领袖，
他们开始在传福音的路程当中，不断的透过禁食，不断的透过祷告，不断的透过圣灵的感动，他们将福音的大门从犹太人整个向外邦人打开。所以今天坐在这里的每个人呢，我们都是有福气的人。跟旁边说，你是有福的人，因为有人向你传福音。感谢主，就是因为有人向我们传福音，所以我们今天可以坐在这里。就是因为你的父母亲信主，所以你今天可以坐在这里。就是因为我们经历了主，所以我们今天坐在这里。那这样子的一个福音行动呢，其实今天读到的经文，就是在整个传福音行动的向外邦人开启的这个行动里面。那上帝呢，他很乐意在每个时代，不管是初代教会，就是今天读的这经文里面的初代教会，或是到现在，他仍然乐意指示引领他的教会，面对新世代的宣教，教会可以有新的宣教策略，有新的看见，有新的做法。同时，如果你认为我们是新一代青年的话，也欢迎你能够将你有想到，我们在青年里面可以怎么样来预备明年？明年很快就来了，预备明年，然后预备我们接下来要怎么样来同心合意的服侍主。所以今天呢，在这段经文里面有两个很重要，第一个是要认识，我们来读好不好？一起来读上面那个，认识、禁食、祈求意义与祝福。下面那个，一起操练团队性的禁食祈求，经历圣灵的作为。哇，一开始呢，今天的经文就很快的进入到要认识地理的部分。你们看得出来这是在哪里吗？中间那个3个字比较大的是什么？地中海。那中间那个，有一个微笑脸，那个被圈起来的那个像岛的那个是哪里？马来西亚。新加坡还有哪里吗？在地中海呢。我们今天看到，这个有那个什么红外线的，有，可是这也对不到，没有用。好，今天这个经文呢，背景呢，其实就是很简单的，就是有一个人，不是有一个人，是有一群人，这里面有一个很有名的，大家都认识他的名字，而且名字还改过的，叫做什么名字？保罗。好，保罗之前他叫什么？扫罗，就先扫地嘛，有没有？我小时候记得扫罗跟保罗，都觉得叫扫罗很衰，因为感觉这个就是一个很扫兴的名字。好，他们刚开始的时候从这个安提亚，我们在新约看到的第一间教会，有一群人，其中有一个人叫做巴拿巴，有一个人叫做扫罗。但他们两个呢，就在这段经文一开始说，他们在侍奉神的时候，在禁食的时候，圣灵就对他们说话，说要差这2个人去到那个岛上。去到那个岛上干嘛？去那个岛上做我召他们所要做的工作。于是呢，这2个人呢就领受了这个呼召。他们2个，你知道，干嘛倒下？这个比较清楚了。他们2个人呢，就从安提亚这个地方到刚刚有讲到的另外一个地方，叫什么沙拉米哦。好，他们就他们就坐船，坐到这个居比路岛，也就是今天我们说的塞浦路斯这个地方。那这个地方呢，他们就在这里，然后开始传福音，开始向人来说。那我们今天经文上会看到2个地点，一个叫萨拉米，左下角那个叫什么？帕夫，这不是澳洲哦，不要乱讲啊，这是塞浦路斯岛。对，然后如果你比较认识地理，你就知道说，这边有发生过那个火山爆发。那在这里呢，就是他们就在这里传福音干嘛在这里传福音？就是我们今天要提到的，他们来到这里是从禁食开始的。有人就问说，我好像常常听到人说禁食祷告，到底禁食是什么？今天保罗跟巴拿巴他们2个可以去到一个地方传福音，
其实就跟我们今天信主之后，我们能够活出信仰的生活，这跟我们在祷告，甚至我们在禁食祷告是脱不了干系的。那禁食祷告的意义呢？过去有很多人都在问啊。那今天在跟我们分享说，它其实就是一种侍奉的形态。我们一起说一次，一种侍奉的形态。好，换你们说一次，一种侍奉的形态。什么叫做侍奉啊？什么叫做侍奉？我们一起来读好不好？他们侍奉主，禁食的时候，圣灵说要为我分派巴拿巴和扫罗，去做我召他们所做的工。于是禁食祷告，按手在他们头上，就打发他们去了。在这段经文一开始就跟我们讲说，他们侍奉主，也就是他们禁食的时候。今天第一个就是跟我们说到什么是侍奉呢？禁食就是侍奉。哇，我好像从来没做过这件事情。你没有禁食祷告的不用举手，你有禁食祷告过的请你举手。好，手放下。有人会说禁食祷告就是不要吃啊，然后就坐在那边肚子很饿，然后祷告一两啊，那我中餐可不可以吃？我晚餐可不可以吃？到底禁食要禁多久？就有很多的问号。我们一起来回溯一下，侍奉，禁食就是侍奉，侍奉主在禁食的时候到底有什么样的意义？禁食跟侍奉主到底有什么关系？好像是讲绕口令哈。那接下来讲就会比较明白了。旧约的时代一开始的时候，这个禁食呢，其实是一个群体的行为，就像我们今天坐在这边会听讲道一样，就像我们会一起来敬拜赞美上帝一样，这跟群体有关。那在旧约时代，摩西的时候，这个摩西最有名是他怎样搬了2块石板，上面是什么？十诫。那他下山之后，他们就盖了一个什么东西？盖了一个什么？不是他们被骂的那一次，是他们被称赞的那一次。盖了一个什么？很像房子的，他们在那里敬拜的，有外院跟内院的，那个地方叫什么？会幕。他们就在那里盖了会幕。所以这群体呢，他们刚开始会禁食的时候，其实是跟一件事情有关，叫做献祭。他们就在那当中会一起禁食祈求，表达他们自己是神啊，我们在你面前谦卑，我们是有软弱的，因为我们会肚子饿，我们会心情不好。有些人肚子饿真的心情不好到你真的要赶快喂他吃东西，不然他心情会更不好，对不对？你旁边有这样的人吗？看一下旁边。那这其实就是群体，他们表示谦卑。我们在神的面前一起禁食，一起祷告，一起等候，承认自己的软弱，我是有罪的，我们都需要上帝的怜悯跟宽恕。那后来呢，在先知书里面我们可以看见，禁食表达的是一种真实的悔改。在约拿书，约拿大家认识吗？就是你在圣经中从来没有看过有人可以被鱼吃下去的那个，就是他，好不好？约拿他被鱼吃下肚之后，他悔改，然后呢，他去到一个地方，然后跟这个他原本感觉是对手，就说你们都要悔改，不然你们就要灭亡了。对，你们都要把手机关起来，不然就要灭亡了。然后那些人就会这样，对，我们要灭亡了，我们得罪神。我每次在听讲道的时候都在打瞌睡，我每次听讲道都要跟人家聊天。对，我要赶快悔改。而且圣经写得很妙，约拿书3章7节，你看到，不是只有人悔改哦。他说那些牲畜，猪啊、牛啊、羊的，没有坐在下面，猪啊、牛啊、羊的都一起悔改。所以禁食，它在旧约时代是表达一个真实的悔改。那除此之外呢，在以斯帖记的时候，有一个人叫做以斯帖。那有一个不是非常不喜欢以色列人的那个人，他叫做哈曼，所以是哈曼。他当时的他们那个国家的宰相。那这个哈曼呢，想尽办法要杀掉这些以色列人，就像希特勒想尽办法要杀掉一些以色列人、犹太人是一样的。好，那他想要这样做，那以斯帖呢，他听到这个消息，他非常的难过，怎么办？这些人就要
面临了这样子的危险，该怎么办？于是他就在神的面前，躲在暗处，在他的房间里面禁食，跟上帝祷告。怎么办？我没有办法救这些人，即使我现在这样的身份，我也没有办法救这些人。但是神很奇妙，就在他禁食3天3夜，因为他准备要进入这个王宫去见这个王，告诉这个王说，有一个人叫哈曼，他想要杀死我，因为我是以色列人，还有杀死我们以色列人们。于是他禁食3天3夜，奇妙的事情发生了。这个王听见他所说的，就马上说：“是哪一个家伙讲的啊？你说是谁要杀死你？我先去杀了他。”在旁边那个哈曼就很尴尬，因为就是因为我说的，那他招致我之后怎么办？他总不能说是我这样子吧，马上被拖出去斩。就以斯帖就狠狠的就说，就是他那个哈曼。OK， 哈曼拜拜，哈曼就走了。对，就是去天堂，不一定去天堂，我不知道去哪。所以禁食其实有时候是表达我们的心里面为了一件事情不知道怎么处理，问神，寻求神的心意。所以第3个讲到这个我们来念好不好？想要明白上帝的旨意而禁食。在旧约中，其实最后我们会看见人们是因为要明白神的心意而禁食。在但以理书或是在尼希米记当中，这些人，这些有名的圣经人物，他们遇见了困难，他们遇到了一些事件，或是这个环境的变化，我们常常不能理解。因为就像现在视线传道站在这里，我看得到我的后面吗？我看不见。很长的时候，人都有盲点，我们看不见那个另一面，我们看不到的。但神他看得到全部。所以当人在一件事上不能理解，在一件关系里面不能理解的时候，我们回到神的心意里面，我们常常会用禁食来表达我们愿意放下自己来到神的面前。所以今天我们看见了禁食跟侍奉主有什么关系？其实侍奉就是当我们来到神的面前，要为神他的心意所摆上的时候，譬如说我要开始来带敬拜的时候，应该没有人会说我是想怎么带就怎么带吧。当我们预备服事的时候，我鼓励大家，有时候你也可以透过禁食，让自己去放下自己原来那个时间，我们让神来对我们说话。今天在我们当中，可能我们自己不知道，可是当我们花上这些时间在神面前安静祷告的时候，我们自己不知道那个人发生什么事，但奇妙的是，有时候就一个意念，有时候就一个想法，你就可以来服侍那个人。我记得我第一年去神学院的时候，有一天在跟我们其中一个老师在聊天，然后这个老师呢，我不知道他发生什么事，我完全不认识他，但是因为我们有这个时间，所以就会1对1面谈这样。然后你们也知道我很害羞嘛，没有抬头，有啦有抬头，那就是知道我在乱讲。好，就是我就坐在那边跟他聊天，聊一聊。后来结束的时候，我们就要祷告。我那时候没有禁食，但是我知道。我就跟那个老师说：“老师，你等一下。”我就停了一下，突然神就跟我说：“孩子。”他就只讲2个字：“孩子。”我想说孩子什么孩子这样，然后我就很尴尬，因为我不认识他，第一次见面了，我就跟他说：“老师，我刚刚要问你祷告之前，我领受2个字叫做孩子。”老师突然就泪崩。然后他很安静，就没讲什么。他就说，他跟他的先生预备要怀孕这件事情，预备了7年，没有怀孕，这样。然后我就知道说，原来神是要为他这件事情祷告。所以我们在讲禁食的时候，其实不是在讲说你吃什么，你喝什么，你到底要禁食多久？你到底要怎么禁食？我要跪下来禁食，躺下来禁食，还是
怎么趴下来进食各方面，他是在讲说我们留我们生命有一个空间。原本我们可以用这些时间去吃喝的，原本我们可以用这些时间去娱乐的，原本我们可以用这些时间去做一些其他的事的。但是禁食它变成一种侍奉的时候，是我就在这个时间里面，我让神的话来带领我，我让圣灵的声音来告诉我，于是我能够起来侍奉别人，我能够起来征战，我能够起来建立教会，我能够起来连结大家一起团契。很多的时候不是在字面上的意思，所以我们可以让禁食成为一个很美好的祝福，不只是吃喝而已，更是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成为一个美好的祝福。也因为这样子，当我们问到这个问题的时候，你觉得读经跟禁食，然后做一些行政的事情或是祷告，哪一个比较容易呢？可以想一想。接着我们看见今天的经文，它让禁食成为了一种侍奉。巴拿巴跟扫罗在今天的经文经历里面呢，它其实就像这样子，就像 PPT 上面这个模式一样，他们在一个刚开始在侍奉神、在禁食的状态下，突然圣灵就对他们说话，圣灵就对他们说话，于是他们领受了之后，不是马上我听到什么一种灵感就马上去做，没有，他们又禁食祷告。今天经文里面你会看见，他们就禁食祷告，然后禁食祷告之后呢，才开始去行动。就在这当中，如果你继续往下面看的时候，后来到了那个地方之后，他们又继续的祷告，而且在那个地方就遇到了一件特别的事情，等一下就会说到，或是你看经文就会说到。而我们在这样子的一个过程中，在这样子的一个侍奉禁食的过程中，这样子的一个侍奉形态，侍奉禁食，然后我们等候圣灵的话语，然后我们禁食祷告，然后我们开始行动。其实禁食祷告这件事情，它讲起来很吊诡，我就没吃饭，肚子很饿，我还要祷告，我祷告得下去吗？可是你问那些有禁食祷告经验的人，他们一定都会告诉你说，特别在这段时间里面，我的灵里面是清楚的，我的灵里面好像突然变得很清醒，因为我开始跟这位神建立关系，我开始让这位神在我生命当中，在我灵里面，在我要接下来要做的侍奉，或是我接下来我每一个所要做的事情，不论我的功课或是我的人际关系，我不再用我自己的意见跟想法，我生命留一个空位，让神来做主，放下自己的权益，聚焦在现在圣灵要带领我们去的方向。你说我不知道我到底要不要跟这个人交朋友，我到底要怎么跟这个人说话？我说我们可以先一起来祷告，让神来带领我们跟人来建立关系。就像现在教会正在转型成小组，其实有很多时候我们不明白，我们不明白为什么我们要这样做，我们不明白为什么一定是这样的方式。那在我们自己的眼光里面，我们就看到这前面了，但是那后面一整块呢？神明白，神带领我们去看见全面，神让我们的生命有一个空间，让神来做工，让神来带领我们，透过圣灵的感动，或许像我刚刚分享的一个意念。后来我3年级要毕业之前，那个老师他就生了一个小孩。哇！我亲自在神学院里面见证奇迹啊！很多时候我们以为我们做的不够，我们不知道怎么做。但是当让我们自己用我们留一个空间让神来做的时候，或许你会有意想不到的收获。所以这样子的侍奉形态，帮助我们为彼此来有一个共同的目标，能够彼此服侍。在小组聚会当中，你有想象说你明年要参加的小组长什么样子吗？
你有想到说，我如果是大研，明年的大研什么样子？我们能不能一起来等候圣灵的工作，一起来建造呢？而不是好无聊哦，或是又在讲话，就是你知道我意思吗？我们让这个空间不只是在我们当中，在机构也是啊，在教会也是，在学校也是，让圣灵在我们生命工作，让我们知道，在这些秩序里面，它里面要呈现的是由圣灵来带领的。第二个，禁食祈求是一个经历主的管道。怎么去经历啊？我们一起来读这段经文好吗？在安提阿，你们来读。在安提阿教会中，有几位先知和教师，就是巴拿巴和称呼尼结的西面、古利奈人路求和分封之王西律同样的马念，并扫罗。他们是奉主禁食的时候，圣灵说要为我分派巴拿巴和扫罗去做我召他们所做的工。于是禁食祷告，按手在他们头上，就打发他们去了。禁食怎么经历主？我就只是坐在那边，然后没有吃饭祷告而已吗？他们怎么经历主？这群人在侍奉的当中，在禁食的当中，圣灵就亲自对他们说话了。我们可以在这段经文来看到说，禁食其实是一种人家说什么黄金六角、黄金定律，然后还有那个完美比例，什么完美比例，这个要问我们当中学设计，有一种完美比例嘛，然后它是画一个框框，然后在里面还有一个框框，里面还有一个框框，这样人寻求，然后圣灵说话，然后人顺服就去行，这是禁食的黄金定律。怎么寻求？有各样的方式。或许你在行动中，或许你刚刚在敬拜当中，或许你在祷告中，或许你在家里面祷告的时候，你在家里面跟家人互动的时候，有的人说我上厕所上到一半，你会突然圣灵跟我讲了一句话，这样子，各样的方式。当人去寻求的时候，圣灵就对我们说话。特别在禁食的时候，因为我们放下自己原来可以用的那些时间，我们在神的面前来经历神，所以在这个安静的过程中，灵里面的安静哦，或许你旁边还是在吵闹，但你的灵里面是清醒的，是清楚的。我们就领受圣灵对我们说话，人就顺服在其中。我们开始经历神。当你越经历的时候，你的生命就会看见，哇！我曾经经历过，我就知道要这样做，会再经历；要这样做，会再经历。那什么时候我们会这样去经历呢？通常在教会当中，我们曾经应该有人有印象，我们会为了信仰的困境，或是现在我们遇到重大的事件来禁食。在这些事情里面，第一个是我们会恢复我们与神的关系，第二个是让圣灵来磨塑我们的个性。我曾经听到一个见证，他说，他们就是在一个团契聚会里面，然后这个人呢，圣灵就突然跟他讲说，你去跟那个人说话，说不要，我为什么要跟那个人说话？我不认识他。然后圣灵又再讲了一次，你去跟那个人说话，什么可以不要吗？就是现在软化一点。然后第三次，你去跟那个人说话，好啦，然后就走到他面前，黄君毅，嗨，然后接着就当然就是很尴尬，你们知道，就是我们特别是我们青年人，常常很尴尬这样，然后。他是跟这个人嗨，然后这个人跟他嗨完，然后就在那边聊天，聊。哇！突然那个黄君就爆哭了。你们有看过黄君哭吗？要演一下没有？不用。好，他只是举例。那个人就突然哭了。哇！原来他家里遇见了一些重大变故，
然后他那天会出现那里，也是就是心不甘情不愿的，因为不去那里也不知道去哪里，然后去了之后又不知道要干嘛。然后这个人他听到这声音，他就去跟他说话。这不是那个人他原本的个性，他不知道怎么跟陌生人聊天，甚至不知道怎么跟人建立关系。但圣灵就提醒他，你去跟他说话。于是他在跟他说话的过程中，他才知道原来他家遭遇了变故，然后他们家的经济条件又不是很 OK， 他不知道怎么办。就透过这个他原本不会去跟人建立关系的人，他这样去接触了之后，哇，他帮助了这个，我刚刚觉得这里，他帮助了这个人，让他跟教会其他的人去连结。在这个连结的过程中，他们家需要的神就补足了，他们家这个重大的变故就有了妥善的解决。有的时候那个重大事件不一定是我们自己，或许是别人，或许是你认识那个，然后你很想让他改变，但不知道怎么办的那个人。神就是这么奇妙。但是刚刚有说到，我们的生命留下那个空间让神来做工的时候，神就使用，不论你情不情愿。有很多时候，神使用我们当下是我不知道怎么做，我不想这么做，甚至我不会这么做的时候，神就使用，而且就改变。那谁应该要来禁食呢？我们今天讲到的是一个团队的禁食，就像刚刚我一开始说，旧约时代摩西他们一起在团队当中来禁食。那这个人这样的对象有谁？其中就是教会的领袖，就是你看到这些教会的领袖，为到教会要接下来要往哪里走，求神帮助我们，一起来建造我们今天的青年牧区，我们明天的青年牧区。你以为是传道建造吗？绝对不是。如果靠我绝对不会站在这里，因为我不行啊。但是因为神他拣选我们，拣选我，拣选你，拣选组长、小组长，拣选这些愿意的人，于是这个牧区就能够形成起来。但是在这个过程中，需要我们一起来到神的面前，留出那个空间让神来做工。另外一个领袖同工，就是刚刚说到的这些人，在今天的保罗跟巴拿巴他们要去到塞浦路斯岛、居比路岛要去做神的工的时候，这边有一段经文很关键，说其实他们早就知道神差他们去是要做主召我们所做的工，他们早就知道神要他们做什么，只是他们不知道什么时候要做，他们要怎么做，他们要怎么同工。于是神就透过圣灵的声音来告诉他们，就是现在，就是这个地方，就是你们两个，就是你们两个，就是你们两个，不要再看别人，就是你们两个，去吧，为神来侍奉。在过去教会其实有很多时候会这样做，会一起来禁食祷告。如果你还记得的话，我们的应验牧师就是在一连串的禁食祷告之后请来的，大家记得吗？那时候郑牧师还有说，我们要找一个年轻的男性，如果他单身也 OK。那结果来了一个是什么？就是超过18岁的，然后有小孩的，有家庭的，然后重点是一个女性，而且她已婚，哇，完全都不一样啊！但是神就是使用啊，所以我们今天大家坐在这边。接着呢，我们还曾经为什么禁食祷告？为我们的主任牧师，大家记得吗？你今天看到游牧师站在这边跟我们分享，站在2楼跟我们分享，跟我们打招呼，跟我们讲笑话的时候，大家有没有想过，这不是我们自己求来的呢？是神透过禁食祷告，神他让我们能够有这样的连接，所以游牧时间在我们当中。我们不要想说什么是理所当然，有一群人他们一直在为教会祷告，这个人是你吗？我相信我们当中有这样的人，
不断的在为教会祷告，不断的在为这个信仰群体祷告，不断的在为家人祷告，为朋友祷告。当你祷告的时候，神就要来使用。那我们今天看到了，在这段经文里面，保罗跟巴拿巴这样做的时候，他们就带出了宣教。这段经文就讲到说，他们去到一个地方，那个地方原来就有个行法术的人，但是神就是要派他们去那里，去面对这个挑战。有时候你想说，不要，不是我，我不会，但是神就是差派他们去。去了之后，因为圣灵差派，圣灵就会引导。他们就在那个地方，就是刚刚讲拓展福音禾场，从安提阿，从本土到海岛，从这些犹太人的会堂到这些外邦人。刚刚讲到一个很难读的字叫什么？方伯。大家知道方伯是什么吗？方伯刚刚讲到一个名字叫方伯，然后这个方伯叫做释求保罗。方伯就是省长的意思。他们在那个地方，从犹太人的会堂进入到这个外邦人当中，而且是遇见这些犹太人、法利赛人之后，然后遇见了罗马总督，遇见了那个我们原本不可能接触的人，我们原本以为他不会相信的人。那在这当中呢，看到什么？看到上帝他的感动成型。从刚刚那个图我们会看见，那是第一次的路程。接下来保罗还有第二次，还有第三次，在整个这个欧亚非传福音。那个人会是你吗？我相信有机会，我们也会成为那样的人。接着，在这个过程中，当圣灵感动他们，当他们开始这样做的时候，团队就被建立起来了。刚刚一开始就讲到了很多的名字，这边讲到了巴拿巴，讲到了保罗。之后我们听到，像上次也知道提摩太、马可、希拉，都在这个过程中，百基拉、雅居拉，在这个过程中，这些同工就在这传福音的过程中就被建立了起来。我们还看见什么祝福？是这个祝福，他从叙利亚、基利家走遍了这些地方，兼顾众教会。圣灵的带领很奇妙，不会不一定只是在一个地方，很多时候是带领我们一次又一次的去经历神的同在，一次又一次的去经历神的带领。那另外一个，今天持续一直在发生，而在这段经文中，神透过这圣灵去彰显他在我们生命中的全能。是保罗跟巴拿巴他们来到了这个居比路的地方，遇到这个叫做巴耶稣的，哇，他是行法术的。我们要怎么样去面对？我们要怎么样去面对？你可能觉得他好像被鬼附，不是故意被鬼附，或是乱说人家被鬼附，或者是遇到一些你分不出来他到底是精神有问题，还是他真的生命有状况。或是在我们当中有一些人，你不知道看不见，但是在那样子的过程中，他需要神。那今天的经文他就讲到说，我们一起来读好吗？只是那行法术的以吕马抵挡使徒，要叫方伯不信真道。扫罗又名保罗，被圣灵充满，定睛看他说：“你这充满各样诡诈奸恶魔鬼的儿子，众善的仇敌，你混乱主的正道还不止住吗？现在主的手加在你身上，你要瞎眼，暂且不见日光。”他的眼睛立刻昏蒙黑暗，四下里求人拉着手领他。方伯看见所做的事，很稀奇主的道，就信了。当我们在圣灵的带领当中，有的时候我们会遇见像是混乱主真道的人，譬如说我们知道像是异端，但还有另外一种，可能你有遇过，可能你知道它里面有其他东西，只是我们不知道怎么去做，我们不知道怎么面对。我记得我在国中的时候，我的妈妈是一个会去做这样全能服事的人。
所以我从小就跟着他，他去赶鬼的时候我就跟着去，可我就站在旁边，然后我不知道发生什么事情，但是我印象很深刻。有一次他在为一个国中的小女生祷告，这女生看起来很 OK 哦，就可以跟你聊天聊。好，我们开始敬拜，你就看到有一个人他突然在尖叫，就像他很安静，然后突然哈哈，突然有人尖叫。可是呢，这个女生她叫出来的不是一个女生的声音，是一个男生的声音。你就说没有，他只是 low key， 就是像 Mandy 一样，不是。他一下男生的声音，一下女生的声音，哇！我看见，我想说又来了，这样。因为之前我看过，我想说又来，然后不知道怎么办。我当然不知道怎么办。我记得我那时候，我小2，对，9岁。然后那个人他就坐在那边，然后突然叫，他也没有攻击你，也没有攻击旁边人，都没有。可他就突然叫，然后感觉很痛苦，这样。遇到这样的人，你该怎么办？不管他，赶快跑走，抱住他，耶稣爱你，这样，还是各样的方式。所以，其实，在教会当中会有一些装备的服事。我要邀请我们青年同工，不要小看自己年轻。我们被装备起来，我们就可以使人从那被捆绑当中得自由。后来，这个小女生她就是在尖叫，然后我记得她发出男生的声音，然后她讲的那一段是那个《恶作剧之吻》的台词，她就说她喜欢柏原崇，然后应该没人知道是谁吧？然后就开始讲，然后就讲了很多那个《恶作剧之吻》的台词，因为那时候我们最红的就那部戏这样，然后就很惊讶，我是那时候很惊讶，因为我不知道原来鬼还会讲偶像剧的名字，还会看偶像剧跟韩剧这样子。然后讲完之后呢，我就看着旁边的牧师，然后一群服侍的同工，就是聚会结束哦，当然不会在这时候，聚会结束之后就为他在那边赶鬼祷告，很奇妙，就是圣灵的带领。圣灵说出了那个人他心中的软弱，我们心中有破口，欢迎那样的来到我们生命当中，所以我们才会被捆绑跟辖制。所以如果当我们生命中有一些需要跟软弱的时候，你千万不要自己一直藏在心里，或者要寻求帮助，寻求神的帮助，寻求信仰前辈的帮助，还有寻求耶稣他亲自来帮助你。保罗也是，他遇到这刑罚说，立刻定睛看着他，就跟他说：“魔鬼的儿子，众善的仇敌。”如果是你敢吗？你敢跟一个这样看着他？魔鬼儿子，你这样讲的时候可能被人家打。什么？我是魔鬼儿子，你才是。看着他，因为他知道他的状况。看着他之后，还对他说他生命中那个要调整、要合神心意的地方。但是当我们要去服侍的时候，是需要有智慧的。在这个过程中，神就亲自来释放他。我刚刚讲那个例子，后来那个妹妹，不是妹妹，那时候我要叫她姐姐啦，就是那个姐姐就坐在那边，就服侍她，服侍完之后，她又突然像醒了一样，然后完全不知道我刚刚在哪个时空这样。后来我们才知道，她常常去一个地方叫做别墅，那个别墅就是所谓的摩阿波。她不知道为什么她要去那里，但是因为她很常去，她就去到那里，就被捆绑了。晚上的时候到，她就想尽办法要去那里。所以有时候我们不知道我们的环境的状况，有时候我们不知道我们这样做，我们做有些事情，它是会欢迎那些我们看不见但确实存在的进入到我们生命当中。啊，没关系啦，就是一个龙啊、凤啊在身上，啊，没关系啦，就是几杯酒嘛。很多时候我们不明白我们自己所做的，但是就像我刚刚说，我们有盲点，但神他全然全知，靠着他，我们能够来胜过，看见灵界的状况。在这过程中，我们看见神他彰显他的全能，让保罗跟巴拿巴用信心、用权柄，在主的真理上面来得胜。但是在这个之前呢，是有人他愿意让出那个空间，在神面前禁食，
让神来做主。这也很奇妙，是后来这个省长，这个施求保他就信主了，因为在这件事上他清楚的看见，即便那看起来很可怕的，那彰显出来好像很恐怖，有时候有男生的声音，有时候女生的声音，然后有时候力气非常大，你完全抓不住他。当我们奉主耶稣的名的时候，他就要停下来。这就是我们所信的神。当我在分享，今天讲很久，敬拜团可以上。当我今天在分享这段的经文时候，一直在想说，怎么跟青年来分享？好像我们不会遇到，好像我们遇到的时候是那些长辈们去服侍，但不是的。神让我们每一个基督徒都有这样的权柄，我们要正确的认识之后，有正确的行为，我们奉主耶稣的名就能够来服侍。你跟我都一样，神没有在分传道可以赶鬼，一般平信都不行。但是我们的生命要进入在这样的侍奉之前，要一起来预备服侍之前，要救人脱离那个捆绑跟辖制之前，我们自己的生命是不是有让出那个空间，让神来做工呢？让神来带领我们，让圣灵来对我们说话，照着圣灵所带领的，我们就要来经历，我们就要来经历。我们一起起立。求神帮助我们，让我们在服侍的时候，不只是眼前看到的这些。我们求神帮助我们，当我们愿意要来服侍的时候，求神开阔我们的眼界，开阔我们的境界，让我们看见他那又深又广的旨意，让我们看见他在我们生命中传福音，不只是说福音，那个人觉得是祷告，当然这样是一个起步。更深的服侍是，我现在是基督徒了，我已经在教会服侍了，神啊，你要怎么样继续来使用我？我邀请大家，我们就从禁食祷告开始。你可以1个礼拜的时间，选1个时间，或是2个时间。犹太人也是这样做，犹太人1周禁食2次，为要叫自己的生命是活在神的心意里面。但很多的时候，这会变成一种仪式。可是我要鼓励大家，我们禁食的时候，我是来到神的面前祷告，神啊，你要对我们说什么？神啊，我现在的境况如何？主啊，神啊，我要怎么样来服侍？我要怎么样来用我现在的工作，用我现在的课业，用我现在的人际关系，来使你得着荣耀？我们用这首歌成为我们的祷告，成为我们的敬拜。求主，你看看我双手，一切我所有，甘心为你用。恳求主，你看看我的心，塑造炼净我，将我分别为圣。恳求主，求主来使用我们，求主来恢复一切我所有，甘心为你
奇数也没有关系，就2、3个人一起，你们就会彼此来祷告，你就会彼此来祷告。我相信神他今天要透过我们的祷告来彼此服侍，就在今天的晚上，你找到了，你就可以开始，你们可以为彼此来祷告。不用觉得害羞，就是因为你旁边那个人，你就轮流用一点点的时间，你就为旁边人来祷告。神知道我们的需要，所以我们当中的同工也可以来帮他们分组，然后我们就为他们来祷告，就开口来祷告。
的心，为着迷失的人群，我们要改变世界，带来盼望在这地。主，是你让我们能够改变这个世界，主，是你让我们可以成为拯救世界的义人，主，是你，一直以来都是你。主，谢谢你让我们在今天的晚上，不只是在我们看得见这些世上的服事，更是在主的里面有灵里的服事，彼此来服事。主，谢谢你今天晚上先来服侍你的儿女，让你的儿女因为经历能够回应，因为经历被激励。主啊，因为经历，我们更能够在我们生活当中活出那个合神心意、回应呼召的门徒生命。主，谢谢你在今晚带领我们，在灵里服侍我们。我们这样祷告是奉主耶稣的名求，阿们。跟刚刚为你祷告的人说，谢谢你为我祷告。谢谢。我们今天的聚会就到这里，接下来就是小组的时间。那我们请服侍的同工，我们到前面一起来祷告。